在萧炎、林动、沐尘、吴雪他们4人在粉老的神圣印法之下，穿梭在神界域中的同时，在一颗充满着深紫色的那颗巨大的星球上，这里充满着无尽的死气，这里黑气弥漫，仿佛能吞噬一切光明，万物一切在这里都会变得毫无生机，就像是一座生命的禁区，让人不敢涉足，甚至这里的空气都被凝固，没有任何生命迹象，给人一种压抑和绝望的感觉。在这一颗如此巨大的星球之上，没有一丝生命气息，这的确非常的奇怪。可从这颗星球上可以感觉到，天地间又充满着古老的本源，这又是怎么一回事？然而，在这颗星球的某一处区域，这里有一座连绵不绝的山脉，但这里的山脉并不是矗立在地面上，而是悬浮在万米高空，因为在下方便是一望无际的黑色海洋，而且悬浮的山脉可不只有一座，有着数不胜数的山峰悬浮着黑色海洋之上，可以清晰地看到这些山峰上有着大大小小的豪华顶级的宫殿建造，看其模样与构造，当时这里应该是一个非常繁华的神城，并且这些宫殿都是以极为特殊的材料建造而成，即便是大道初期的主神都无法撼动这些宫殿。可现在这些宫殿如今已经成为了岁月中的废墟，可想而知当时这里应该发生过一场大战。此时其中一座山峰的深处竟是出现了3道身影，但却看不清他们的容颜。3道穿着深黑色衣袍的身影从其中缓缓地浮现而出，这3道身影的出现远远望去如同是虚无缥缈的影子，有一股难以言喻的感觉，仿若穿越了漫长的岁月，他们的气息深邃而不可捉摸。这3道身影的周身散发出无数细小的光点，形成了一团液体，这些光点液体在空中跳跃飘散，时而聚集成不同的形状，时而又瞬间消散，宛如梦魇中的幻影，让人捉摸不透。而他们的出现，这片空气中弥漫着一种神秘而又充满亡灵的气息，仿佛整个世界更加陷入了一种死亡的领地。如今我们夺得了神谕碑，李府星无神族已经指日可待，届时将神族长大人的神魂从暗黑魔渊中救出，我想亡灵神族会再一次的在神界域辉煌。其中一位为首的影子虽然看不到他的真正面目，可是可以感觉出他现在的激动与期待之色写满在了自己的脸上。没错，亡灵神族不能灭亡，也无法灭亡，我们本就是修行亡灵之道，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复兴我们的神族。一道洪亮且有抱负的声音从另一位影子的口中传出，可以看得出来他们想要复兴当初的亡灵神族。亡灵神族乃是神界域世界中最强大最神秘的7大神族之一，底蕴之强更是无人知晓。在天古纪元时期，整个大宙的所有万千界面中，神奇强者无数，天位神烂大界，就连大道主神都只能说是某些神族中神斩老级别的实力。那么至于神族的各大神族长，那可都是超越大道之上的造化级别。也就是如此的情况下，7大神族依旧能够在这无数神奇强者豪横的时期登顶神界域之巅，可想而知7大神族的底蕴究竟是多么的深厚。其底蕴可以说7大神族乃是整个大宙中一国之下万族之上的恐怖存在，因为7大神族拥有着各自的奇特大能，而且更重要的就是他们都拥有着大宙诞生时的初始本源，也就是出元之力。这出元之力便是分为7种，每一种都带着独特的大能力量，是任何大道主神都梦寐已久的一种力量。因为出元之力是能够引动规则的存在，所以7大神族为何能够在神界域世界成为最强最神秘的势力神族，出元之力便是原因之一。天古纪元时期的大宙，那可谓是大宙发展到最鼎盛的时刻，无数主神诞生，领悟大宙万千之道，使得大宙的道义愈发的磅礴浩瀚。只要一方世界中越多的强者诞生，就代表着这个世界越强大，意志能量各方面也都会变得非常的可怕。可就是这般鼎盛时期的大宙，万魔之祖暗黑大帝降临，那恶魔掀起了天古浩劫的大灾难，也就是这一场灾难之下，大宙中的所有神奇强者纷纷陨落在了其中，并且大量的主神也都面临着被击杀的命运。这暗黑大帝的实力恐怖无尽，甚至根本没有高点，那恶魔越战越强大，导致后来就连传说级的5位无上神联手之下，才勉强的将其镇压封印。不过后来那5位无上神也随之消失，有传闻也牺牲了，也有传闻没有，各种各样的说法都有，但都无法去验证。而这7大神族也在天古浩劫的那一场大灾难之下，面临了前所未有的危机，甚至7大神族也从此消失了。在那天古浩劫之后，7大神族的信息也都被封存，后人很少知晓有关于7大神族的传闻，不然也不可能不知道诸神万界之上还有神界域世界。有了神谕碑这等造化神器，再加上无神族的特殊秘法，应该能够进入暗黑魔渊中救出神族长大人的神魂。那么既然这样，我们事不宜迟，尽快动身。为首的那一位影子沉声道。不过我们也是时候请出亡灵神族的那位底牌人物了。说到这个底牌人物时，他们3人的目光开始变得非常的灼热起来，因为那位底牌人物将会是这一次进入暗黑魔渊营救神族长大人神魂的最关键1号人物。如果没有他的话，恐怕他们3人即便有着神谕碑和特殊的秘法，也无法做到从暗黑魔渊中一进一出。毕竟
暗黑魔渊可不是普通的地方，那可是大咒尽头，是所有大咒的暗黑物质之地，其中的危险指数可都是未知数，所以他们想要复兴亡灵神族以及救出神族长大人的神魂，必要准备好一切，必须万无一失，机会只有一次，如果这一次失手的话，那么他们亡灵神族也将会彻底的被遗忘在过去的岁月河流中。在坟老的庇护之下，萧炎穿越了无尽的虚无，花费了数月的时间，才终于抵达了那颗幽光光球。如果没有坟老力量的加持，恐怕难以在数月时间抵达这里，因为这个神界域世界太浩瀚无边了，即便是大道主神都难以在数月的时间里抵达到这里。要不是坟老有着施展大能秘法，使得两处空间点扭曲拉近一些，恐怕现在还到不了此处。那颗幽光光球悬浮在空中，散发着神秘而强大的气息。萧炎感到一股强烈的力量正笼罩着自己，使得他的神魂不由自主地躁动起来。他直勾勾地望着那个散发出幽光之色的光球，仿佛能感受到它内部蕴含的一股特别的无尽能量。四周是一片虚无，没有生命的气息，只有那颗光球在黑暗中静静的闪烁。萧炎能感受到坟老的力量正在保护着他们，让他能够在这个浩瀚无边的神界域世界中安全前行。他知道，如果没有坟老的力量加持，他们可能永远也无法在数月之内抵达这里，因为神界域的世界比九大界大得多了。萧炎、林动武、陈无雪等人凝视着那颗幽光色的光球，心中充满了一丝期待。他们已经知道，在这个光球中蕴含着强大的力量，也正是神冥界的入口。这里难道就是神冥界的入口了吗？众人非常的震惊，看到这巨大的耀眼光球之后，他们的神态各异，因为虽然耀眼无比，可没有感受到神火那般的炙热，反而这里的温度更加的适合他们一般。不过既然这里是神冥界的入口，可是这么大一个光球，哪里才是真正的入口呢？灵动牧尘在这里观察了片刻之后，都没有发现光球上有什么特别的黑洞虫洞类的东西。对呀，萧炎，我也没发现这里有什么入口啊，我们不会是来错地方了吧？吴雪一脸迷茫，因为这个光球实在是太大了，如果这里面真的有入口，那简直就是与海底捞针无疑。听到他们三人这么一说，萧炎也同样是有这样的想法，自己也没办法，只能再次给坟老传音道：坟老，这颗光球那么大，通往神冥界的入口在哪里？坟老在坟掘空间内看向这巨大的光球时，其中的神光海不停的波涛汹涌而起，而且一个浪花便是能够将一方大界都能够将其吞噬摧毁的可怕存在。其实这里不单单是神冥界的入口，而是通往大咒的最高点。坟老喃喃出声，并且他的声音中都带着一丝震撼。萧炎闻言，他不明白什么大咒的最高点，难道这个最高点有什么特别之处吗？而且刚刚坟老所说，这里也不单单是神冥界的入口，难道在这大咒的最高点中，除了神冥界，还有什么其他的位置存在吗？萧炎疑惑地问道。坟老，大咒的最高点是什么？时间太久远了，老夫也只能记得一点点。整个大咒分3个重要的部分，除了九大界和神界域之外，在大咒的最高点还有一个神印王国。神印王国。萧炎一听到这神印王国4个字的时候，自己的脑海深处竟然有些触动了一下，仿佛对这神印王国有一丝模糊的记忆。可是自己本来就对于这个神印王国就是闻所未闻，可是为何会有一种莫名的熟悉感？坟老看见萧炎的无比震惊以及异样之后，他的那双金色眼眸中也有着一道特别的光芒在闪烁。这神印王国乃是大咒的天花板的存在，大咒中的任何势力都无法触及到的王国，因为那里有传说中的无上神。无上神？难道也就是那5位无上的所在之地？萧炎很快便是想到了这一点，任何势力都难以触及的神印王国，即便是那拥有出元之力的7大神族，也只能是抬头仰望的无上存在。没错，只有无上才有那个实力与资格，在大咒的最高点建立属于他们的无上法则。不过目前想要触及除了神冥界之外的其他无上存在，对于你们来说还是太过遥远，而且即便你进入到了大咒的最高点，你也无法找寻到那传说中无上的痕迹，因为如今的大咒最高点布下了当年无上神的无上法则，所以如果贸然进入，还会有着生命的危险。可以说，就算是造化主神都不敢待在无上神所布下的无上法则中。坟老也是将自己知道的一些信息都告知了萧炎，毕竟现在的萧炎实力已经达到了大道主神初期，是该让他知道关于大咒的大概信息了。无上法则，萧炎对于这4个字的理解，目前对他来说根本无法理解与领悟，而且没有任何的头绪可言。光听这名字的时候，就感觉有一股特殊的能量在他的四周若隐若现，让他感觉十分的神秘莫测。但萧炎知道，无上法则可不是他能够触及的存在，目前还是前往神冥界才是最要紧的事情。坟老，那既然神冥界也在神印王国之中，那么神冥界的入口在哪里？萧炎言归正传道，这神冥界是比较特殊的存在，虽然也在神印王国之中，可是神冥界却是能够移动本身的位置，每一次进入神冥界的入口也会随之移动，所以想要进入神冥界，必须要进入这光球内部，穿梭那神光海的彼岸尽头。
粉老一脸严肃地说道，因为他也不保证在穿梭神光海的彼岸尽头会不会看到进入神冥界的入口，但是这也是唯一的办法。当然，想要在神光海中穿越，那么则是需要非常强大的能量作为支撑才行。所以现在的萧炎、灵动牧尘虽然实力是大道主神出气，可是想要在神光中顺利的穿梭到彼岸尽头，那么就必须有着大道主神巅峰的实力才行。以你们目前的实力，只能穿梭不到一半的路程，所以想要抵达神光海的彼岸，恐怕很难。粉老再一次说出了目前所遇到的困境。